做皇后，马上就派人接进京。谁知他一走三年无踪又无影，撇下了李凤太上卿，撇下了李凤太上卿，太上卿。他日等夜等，等得浑身病，生下了孩子见不得人，冷言冷语咬牙忍，一把把眼泪往肚子里吞，一把把眼泪往肚子里吞，肚子里吞。他梦又做不醒，愿又没处伸，苦受尽人快疯，可怜他只剩一口气儿，还在那儿痴心妄想，天天等等那个皇帝害人精。你们说伤心不伤心？你们说他伤心不伤心？伤心不伤心？等等等等等，你胆敢在京城里口骂皇帝，欺君犯上，你有几个脑袋？你来来来，走走，快走。提醒我一声，要是大牛不来，他死了，我也不会知道。徒自悲悔无补于事，大牛千里奔波而来，想必李凤病重事急，请圣上立刻定夺。圣上，这个事很容易嘛，依奴婢之见。住口！我差点成了无情无义的负心人，都是你出的好主意。现在跟我去见太后去。是。不行，我们的家规不能随便破坏。这是孩儿的亲生骨肉，望母后成全。不是公侯将相之女，万万不可。恕臣冒昧，臣欲将李凤认作义女，未知可否？母后，母后如果不答应，孩儿宁愿皇帝不做，做一个平民，跟李凤过一辈子。什么话？地位历代相传，天命所归，不是你喜欢就做，不喜欢就不做。为了一个女人不要江山，你将贻笑万年。太后，依臣愚见，不如能准老臣收李凤为义女，实为两便。好吧，就依亲家的办法行事吧。谢谢皇太后。这就好了，谢天谢地，嫂子，大
牛。